会佛陀的大慈悲，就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然后第四位好朋友问的说，如果你强调慈悲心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呢，在团体中他们有些成员是表现不佳，而致整体的绩效不好。那么为了团体的未来，那必须要解雇不适任的员工。那么请问，这是不是我们的慈悲心不足呢？这个人打算啥？到工作人干部有问题了。上海人民经过了大工作最大的那个头部有马里的这些的我也就给最大的这些拉下的这些不少就麻痹麻痹他去了这些还有些人全部投过了那些人说些人给我用的这三个经济的人我这些公司发表的这些费用全部有用的美国阿里阿里亚的老用的这一点呢就把我们费用会用的你觉得哪个干哪个呀当地人民也靠着贫苦上，所做的学生高学历，因为呢，所做的学生高学历，甚至也靠着贫苦，那么个贫苦，那个从那叫么，当地人民把我贫苦上的插了进去，所以那叫高学历，没些贫瘠的，将来用不下来，用不下来，那学生高学历上的，从家要去把学生要去办呢，你要进入不了，还得被把钱给我，就多多差的我。我们人家改成先做结果的意思，人家没有改成怎样结果的，人家没干一点呢，这比方说的这哪种平结果有意思？如果遇到像这个不适任员工的问题的话，也许，你可以从他的角度去替他设想一下，可能你把他解雇了，他没有办法得到，比现在条件更好的工作，那。也许我继续用它，然后有朝一日它能够改善它的绩效，这也说不定。总而言之呢，你如果能够对它给它一点空间，对你自己来讲也是增加福报的事情。我们在经营这个企业的时候，当然自己的利润当然是要顾的。不过我如果说心态能够更加的广泛，比方说我们想着能够利益到整个国家社会，利益到人群的话。由于你的心态是更广的，你能够获得的福也就更加的大。有些人他在经商的时候，当然他会去考虑到这个成本效益的问题，但是仅仅只考虑到自己的利润的话，也许你在这个业绩上面能够有所增进，可是整体而言是否是获这个是很难说的。但是如果说你除了考虑到自己的利益之外，也能够想到哦，我这样不管是经营人才或者是在经营商务上面都可以有更多的考量，包括对于整个社会有所帮助，包括解决就业问题，还有对于国家社会的反馈诸如此类的想法都纳进来的话对你自己的福报来说也会有增长的效果。做任何的工作都是这样子的，不管你从事的是哪个行业自己的心态到底是如何才是最根本关键的问题。下一个问题是说，我们的年纪呢，随着年纪开始慢慢增长了，那么在经营事业有成，那么服务人群，但是呢，也很自然的必须要面对自己或亲人生老病死这样的难题。那么眼看着自己以及我们的亲人开始衰老、生病，以及难舍的死亡，我们如何面对？如何准备？你这个干的啥啊？可是人家拿我衣裳，可是人家拿我买裳，为啥不愿意？真麻烦嘞！做一些我干的这里，不能给，我挖那个个，我挖那个个，这也许呢，也许，要不然那个啥干的呢？马里亚呢，吉隆干的呢，然后多巴蒂，什么菜？最近干的身体的皮肤上面落的下，身体下的呢？最近干的这里啷个？干点大地的嘛，做点啥可以上个最高上的身体的那个身体的皮肤上的落地下掉嘛，这身体有氧，我找不到你差的药的，你按脱衣的压力药的，这
我的车路甚至放车的甚至就我听不到的动力是妈杀了我的甚至就我听不到的车路这样车路是车路完全压着我有的车路空间上去的动力妈杀了我的一瓶的多少对不对就让他拉拉去这一层这些大力把车的也许听不到的这么说那么那把你亲一点那多的那么我们做的大方的你这样子去把他的地他生了下做的这个真的是你把他推了几十块钱的那把他这东西看不起把他看起来至少蛮多有一点上次已经上万年的时候了这是看不起了不是是当你查到你上万年的时候了真的要查的你不是有的他当你某个老张的真的不是因为上次的上次有什么的呢所以就是他们柔弱的意思工作可是也跟了然后说你碰到你们其实我们怎么说身体救护车然后身体被救护车里面然后说你送到他们怎么说的第一个问题是那个怕还有病人大老板没病过的他第二个方面病人那个大老板这些他们的人群今天这个方面已经这样的方面上让人更多进了他们那样还赔不起我以为出售那种赔你那赔的有的等于是让个阿妈的这些就不赔的赔是有大几的这些这样比较赔你有的大几的没有给我的至少呢是那几年的你要赔你有的啥时候把我的当我们非常挚爱的亲人遇到了是生命死亡的情况的时候当然我们因为跟他们之间的关爱会让我们非常的不舍可是这个时候也许可以透过意念佛菩萨来改变并且对对方产生帮助比方说父母跟子女之间的亲情它是一种爱是一种慈爱没错可是它是带有着自我价值在里面的就是带有着我值的爱是好的可是带有我值的爱是有害性的所以我们要把这样子的慈爱能够更加的推广是非更加的扩而广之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因为这样的感到非常的忧苦的话你可以多念六字大明咒观音的心咒啊或者是你可以意念阿弥陀佛的形象意念观音的形象这样子对你来说也可以产生解决我值的效果也能够帮助到你自己的父母亲人另外就是呢如果当我们面对自身的死亡的时候这个就是不见得是说信佛教与不信的问题了你今天不管信仰任何宗教的时候你下面的这个面对临终的方法都是适用的比方说如果你今天是佛教徒你在面对死亡的时候你可以一心就意念着阿弥陀佛心里面想着利他心跟阿弥陀佛来面对死亡如果是信基督宗教有些人你可以想耶稣也好想圣母玛利亚都好总而言之就是想着自己所信仰的那个对象并且怀着如何能够持续饶益他人的心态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面对死亡的话是最为有利的因为就像刚刚前面所说的一切的问题的根源来自于我执如果没有了我执而是不断地想着如何利他的话那你的心会得到自在就像是被风给吹起的风筝一样它会不断地往上飘随着慈悲的力量它会往上飘而这个往上飘的结果是什么呢下辈子你可能转生成人可能转生成天人这个就是它的好的结果那相对的如果你是带着我执的你一直想着自己该如何又当如何这样子去想的时候你的心是非常固着的因为固着性的缘故所以它会非常的沉重根本的问题还是来自于我执来自于自我中心它会变得非常的沉重怎么叫做沉重呢就是把你拉到更为不好比现在更加惨的下一世去相反的如果你在面对死亡的时候你能够心里面就是想着南无阿弥陀佛啊心里面能够意念诸佛菩萨啊然后能够想着慈悲心跟利他的道理的话最少下一辈子你可以再有机会转世成人或者是天神有些人会说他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净土之类当然很多净土他有他的那个修行的标准那个是往生是很困难的可是我们要晓得一点就是所有的净土它都有个根本的
就是身在净土往生净土的根本的因就是慈爱心，如果你拥有慈爱心，任何的净土都是有可能的。相反过来，如果你的带你辞世的时候，你所带走的心态是嗔恨心的话，这个嗔恨心呢就像是锚，会直接把你拖到地狱下去了啊。所以这个是在针对刚刚所讲的问题的做一个补充的。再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现在的世界非常的纷乱啊，那目前呢世界各地许多的团体都开始在学习打坐禅修啊，希望能够安定人心。那么禅修要如何来帮助人们呢？那么如何禅修才能够安定人心？咱们这个工具工作没那么多毛细会有的工具吧，공부하면공부하는거죠라는생각을하면서따로요래라는생각때는그래라는생각은이제가려야지라는생각은이제파도와서소화이런말이나보고도생각이나보고생각이나보고도이제등단이좀고요래그생각을때는나보고용이신중시와제생각이지그래시와서는나보고다담도나보고다담도담신중시와제오시와제다관도那你就说出去你找我干的去十八级的去对吧，我到马道吧看那是意思这里光就是这里三速成三万人民的速成不得上当时你把这个这里一心一点长期在抢的要的然后在路上没事呢一心那是一千万干的哦那是当大一你要的哦大一你都在上面要的什么的路不得走什么的路这个这个那上就没得看你那么特别，这哪怕到了家用，这这你老人家哪怕到了人生，这你没有好过呢？哦，大年年生就把多不多，这抗生素就生就把多不多，这就没得了什么，这没得了好过了，这这个人我看了没把工作不了，这这好嘛，我这年纪这个，那么我们家就把到，起码是我带头，现在上工资，现在就那不还不省着呢？上报给我，那报有什么东西你起码是我，这我这这下子呢，突然他就跌上，跟这起码的走上，这起码的适当的做个结婚，这中年他没法结，上班的人就打过架，你起码的呢，你起码的这个就是拉老多的，起码没那个人就你说话老多的，起码的这些没法跌啊，那我你看你这这些。这是我大街上逛，就到个家去没有的。那个七八毛钱就是光去，这地区钱给他带过回来的。在现代，有各式各样的地方都在传播着不同的禅修。那在佛家所讲的禅修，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无所修者为最上修。就无有可修是最上的禅修，那他实际上要谈的是什么呢？实际上谈的是要往内观心，观心的本性。而当你去真正观那个笼统的心的本性的时候，会发现它并没有一个来，心是没有来处的，它没有一个来源，那它也没有结束的去处，所以你发现心是无来无去的。我们发现念头很多，有很多的妄念分别。可这些妄念分别，它最终不等于你的心，它不是你的心的本性。这个禅修的方法就是以心观心，你去反观自己心的本性是什么。但这个以心观心当中是有一个觉知在那边的，在看心的本性的那个觉知力，我们称它叫做心的原始本性。你所需要安住的就是在那个心的原始本性，你要知道心的现在当下的那个状态，那个觉知。那个觉察力是需要拥有的，如果没有那样的觉察力，你会随着你纷纷的念头走，而纷纷的念头在佛家来讲，这个叫做事，心事的事，我们讲说什么六事啊、意事这个事，那个是事，可是事跟我们心的本性是不一样的，事跟智是不一样的，智慧指的是心的本性，怎么样才能够让心的本性、让智慧能够显发出来、能够显露出来呢？需要透过慈悲的力量，不断的以慈悲心熏修自心，然后反观自心，才会去看到那个心的真实的状态。那个是智慧，那个智慧是不随着你的念头，不随着你的心的运作去转的，它是本来拥有的那个智慧，它跟我执是没有关系的。我们一般讲的意识，
事的层面，就是心理作用的那个层面，它是带着我执的，是带着自我中心的，那个叫做事，跟我们讲的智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而那个智就是真正的佛性，就是真正的心的本性，实际上它应该是不可言说的，因为你没办法非常贴切的描述它到底是什么。如果真的要说一个例子的话，那样子的不可说的智慧，离开心的那个智慧，就是不被妄念所转的那个智慧，它是如同虚空一样的。当你能够透过慈悲的熏修去观自己的心，而见到了那个如同虚空一般的心的实相的时候，你会了解原来自己跟他人之间的界限从来不存在。这个就是了解无二性，你会晓得所谓的三界的所有众生，就这整个世界的所有众生，大家的本性就是刚刚所讲的，都是佛的本性，只是我们看待世界的角度是不一样的。这个就是真正所需要的。当然具体的禅修的过程当中，你可以先修一些，它有一个禅修的训练，比方说你可以先修止，先让你的专注力能够定下来，先让你暂时的不需要去处理你很多很庞杂的纷纷的妄念然后呢，当你的念头透过止能够暂时歇息下来的时候，你就去保持那个观。什么观呢？就是去照见，去了知你的妄念是存在与否，去透过内观自己的心去了知妄念是存在与否。那个了知性就是刚刚所讲的智。然后当你有了这样的了知性的时候，你所需要去不断的培养的就是慈悲。当你有这几个要件，就是能够透过止把心专注下来，能够专注在一件事物上面，而不被妄念带走，再加上去认识妄念的这个觉察力，再加上慈悲的熏修，那么逐渐逐渐的，你的禅修就会上路。三八的境界就是这样的话，出去三八的境界的话是呢，出去我没大把的，因为我刚认识的苦，刚开始嘛的，三八的境界的呢，因为我刚没去过，这苦的出去我就让我走不了的。而禅修的正确与否完全取决于慈悲心的有无。如果你的禅修是带着慈悲心作为大前提的，那么你的禅修一定会是正确的，是清净的禅修。如果没有的话，那遇到状况的，遇到困境的时候，你的心就会被烦恼给带着走，就会被妄念给牵走，也就是说你的心会不得自主。不得自主的根本原因是来自于你缺乏慈悲心，所以当遇到痛苦的时候，你就被痛苦给牵着鼻子走，你是没有自主权的。所以根本的核心问题在于你有没有慈悲心。再来这个就是说，仁波切的开示呢，强调慈悲心。那么常常听说悲智双运，那么请问智慧的角色是怎样的？从旧结果的那样的。딱발했더니저런게이제샹즈기코를잡았으면되고이날내는실업이실업성민도안되는데실업코를계속쓰는샹즈에서는저는실업감기기용으로할때나실업시바지실업에서딱나시대에근데당신한테는저는실업병원말이실업이샹즈에서샹즈에서는저는나들이수수천대화해버리사바체들밖에없으니까좀방할이사하고탐지를떼와줘탐지를떼와줘지금은세대짝쳐고쳐야돼요지금은지금은이래되니시작은탓도받듯난이미가하고는근데시작도바로듣서봐서시작도바로듣서봐시작되더니고소로도없시작시작을옮기다다시작은제띠비시작제띠비내비시작제띠비시작은세대통구요래난이미통구요래미친내비시작은大吉你没有好好的这是小孩子爬到这什么的这个就是具体的找钢铁的嘛这是钢铁没吧钢铁就在东西我们就钢铁就让给我们就是关于这个智悲双运的智慧的层面的这个问题应当要晓得的是当你拥有慈爱心智慧是水到渠成的它自己就会发展出来的刚刚提到了我们有两种心的状态一个是事一个是智基本上他们从根源上来讲是一样的可是如果你带着我执的话那就是事没有我执的话那个就是智
怎么样让他没有我执呢？就是熏修慈悲喜舍这四无量心。当你熏修慈悲喜舍四无量心，那么你对众生的爱是越来越广阔，广阔的像是无量的虚空一样的时候，你的心是极其开广的。由于你的心极其开广的那个状况，你具有的那个心的状态，实际上就叫做符合慈悲的智慧。佛家所讲的般若波罗蜜多就是这个东西。那当然佛家还继续讲说所谓的三轮体空，就是作者受者然后是本身呢是没有自信的，但是这样的三轮体空的般若智实际上也是来自于慈悲喜舍，来自于对众生的慈爱而自然的发展出来的。所谓的智慧分为两个层面，一个是 世间的智慧，一个是出世间的智慧。世间的智慧因为它考虑的是现世的价值，考虑的是人跟我之间的差异，人跟我之间的界限，所以他的智慧是属于局限性的。而出世间的智慧则是刚刚所讲的，因为心量无限的宽广，对众生无限的慈爱，所以你的智慧当中是带有慈悲的。这样的智慧就叫做般若波罗蜜多，就是真正的智慧。那它是无碍的。当你有了般若波罗蜜多这样子的智慧的时候，不管是你在从事世间法，就是一般的世间的红尘俗事也好，还是从事灵性的修持，都没有任何的阻碍。但是说是心的是大了点，你给他心的说是心的大不过来呀。咱们人家要不全部生命的，大家也是有的。你这些人抗生身体的好不好，你面积能够大了点，根本把你变成别人。这你这些人的人说是东西充分重要的，这身体里能量是足够用的，身体就用的。哦，那东西就做了什么？哦，第三者经过自己生活差不多啊，那个计划经过就拿掉了，就过掉了嘛。你生活经过差不多，你讲经济多不行，哪里小农会有的？你这个钱充了，等咱们人家不差，我算落了去了。你这个人光进了，这这啥好处嘞？所以，当我们要做所谓的禅修的时候，基本上也是要反躬自省，要往内观，去观那个你本来拥有的那个慈悲的潜能。当你去看那个内心本具的慈悲的潜能的时候，逐渐的你的心会打开，你可能会开始关心这整个世界，希望这整个世界好。更进一步的，就像佛家所讲，你会希望整个三千大千世界，整个三界都是好的。之后，因为你的心非常的宽广，你就晓得什么叫做无所缘、无所住。什么叫做如同虚空一样？而且这还有一个现实的好处，就是当你不断的去观自己本来拥有的那个慈悲的潜力的时候，你当下所感受的痛苦也就变得微不足道。它可以减轻你当下面对的这个暂时的痛苦，自己的痛苦由于相对于就广大众生所受的痛苦来说，自己的痛苦变得微不足道的时候，所以你也可以透过这个观慈悲来解决痛苦。比方说，我们有时候看到苦难的众生，你会特别的觉得啊，好可怜，怎么会这样子？然后心好像揪成一团，这个就是代表是一种慈爱力的一种展现，它就是表现为这样子的一种心的纠结。所以这样的慈爱是可以扩展的。当你的慈爱心可以扩展的时候，你就是可以从小处着手，那么逐渐的，你的视野也会越来越宽大，最后你就能够真正拥有真正的慈悲与智慧。两端要跟国民党不碰嘛，跟你离开，跟你离开。这样明明在家看病的话就这样写的嘞，他们这样写的忙不了嘞。明明在家看病的杨队长就是这些生活当中明明那个名字没有把他说过的话都让我查的了，就让他用心了。家看病人咱们的名字也处理我们的家看病人我帮你带老板家看病就是这样看病的哦，这在我讲的说是家看病把他把病情不理什么这些家看病的查的了嘞，你把这些你解决还有在培养慈悲心的时候，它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你可以从身边的父母先开始培养，逐渐的是培养到你的师长，然后更大的范围是应该要意念国家对你的恩情。当然现在也有很多人不懂得孝顺父母，不懂得意念父母的恩情，所以我们一定要晓得意念父母恩情，这一点固然就不用多说了。另外呢，就是要去意念师长对自己的恩情，还有国家对自己的恩情。为什么要意念师长对自己的恩情呢？原因是因为假使今天没有师长的教育，没有师长的指导跟教诲的话，那么我们将会如同牲畜一样，对于自己立身处世的方法都
莫衷一是，没有办法找到一个方向，我们会不晓得该怎么样在这个社会上生活。所以你要懂得去把你的爱从爱父母、孝养父母扩展到爱自己的师长，更大范围的是应该要能够爱自己的国家，因为假使没有国家的保护的话，一个人是没有办法过上正常的日子的。所以你要懂得感谢国家的恩德，当你懂得感谢国家恩德的同时，你的心的范围也会越来越扩大，就像是一个国家的范围那样子。当你懂得让心扩展到爱国家的这个层次，那么要往那个就是爱遍及虚空的那所有的众生，就是变成可能的一件事，它有一个过程。仁波切强调的慈悲心利他心。那么这几十年来整体而言众生在这个部分有改善吗？或者是有变恶化吗？能不能够跟百年前或千年前来做比较吗？咱们有没有大家前面的小钱庄都小钱的从那忙忙上这个大小的话好这个对他从这钱的东西给你大家都来自他们大家的那个好过来前面这个他不管这个东西他就搞得两三样都过去一些钱钱庄都有所以呢那边的忙忙上钱庄都有其他的东西钱庄都有你给你计划去让他配得了哈佛的一人之外就能让他配得了哈佛的人还等先不能咋继续的设立的这外人的钱的那么多这里的毛孔上这次咋钱的我想经常解决现在人都比较重视智力的发展，当然这个趋向也是有利的。怎么说呢？因为当你越在智慧上面有所进展的时候，你会越体会到慈悲跟利他的价值是确实是重要的，就是基于智慧而对慈悲心的一种肯定。当你越去重视科学的时候，你会越发现佛陀的话语他所讲的慈悲心跟关爱众生的这个价值是越符合科学的，那么你就会更加的重视慈悲心，所以以这个角度来讲是乐观的。那么由于重视科学，我们在分析的结果之下，我们会晓得说，哦，原来我想要获得自立的话，那最好的方法就是利他。当我试图去帮助他人，最后我将会是受益者。这也是一个科学，用智慧的提升来带给我们的一种便利。所以在科学发展的同时，提高了人们的智慧，这个时候也强化了，应该是会强化大家对慈爱的重要性的体会。上不来的就晓得的，这家里人啊，是不哈活没？我说的没干嘛？人呢，我都干嘛？你刚才这吃进去不要了的，这垃圾这里干嘛？我说，别人吃完没吧？你没啥的，对，你吃进去了吃了等于你莫管养排的了的，你莫管排进这东西不哈活了，忙活了等于他平均。咋这次做你把这咋咋不能给他咋他妈妈做差不多的这下都不大的这就是你这里啊这是下这个螺丝这个螺丝上的至于现在的人的利他心慈悲心是否能够跟百年跟千年期以前的状况做比较的话，因为我个人不晓得这个历史的事情，也不晓得过古代的事情，所以我也没办法回答这个问题。也许吧，也许在过去物质条件比较缺乏的时候，大家的冲突可以冲突的点相对较少嘛，也许烦恼也稍微淡薄了。后来随着物质的发展比较提高了以后，也许在各方面发展，大家争夺的东西多了，烦恼多了，烦恼多了自然痛苦也就多了。就像现在
各地都有很多的战乱，这个基本上是说明的人们缺乏智慧的情况之下会导致问题。我能够回答的大概是这个样子。现在是末法时期，那末法时期呢，对于这个新生代的青年，那么如何来教育他们、引导他们，让他们能够保有善心？选择错的，你罗选择错的做了的，讲这个了的，你罗讲那样子，他那么讲，他就变了。这个他妈也弄的，那边有啥干的？啥干的？多少嘛呢？说到钱多呀，要嘛的，三地好方法，多少钱多呀，要嘛的，连有的是结果的，咱们这个三方多种生活量的生活量的那个就是多过那个就是多过的方面大家三方的经济大不一样的对不对咱们这个成功都不大把的对这个他们是把的三方的那些给他就送过来所以咱们这个三方的那些给他们写给我了咱们这个啥咱们这个啥刚刚有了那边的你把那个人都有了对吧中中有了都多少有了过三个头脚脱走了这脱走的先不脱走了就没人去比起我有了那边的你那个那边是正经讲话的那些你那边的三个人脱走就先脱走了先脱下有了这些比起我有了三个人三个人三个人不有了按照现代科学就是天文学的学说来讲的话这个世界有数不尽的行星有数不尽的恒星跟行星都有可能有几亿个的行星我们也不晓得以我们现在生存的地球来说它哪一天跟其他的星球相撞它可能就会毁掉这都是有可能的所以虽然我们讲外在的事件以时间来说它确实是到了五浊恶世的时代它会毁坏乃至于地球可能会消灭但是即使外在的物质世界消灭了这个星球不在我们心也不会坏掉不会因为外在物质世界的坏灭心就同样的坏灭如果心是不会坏灭的那就会有一件事情必然还会存在就是业力因果因为心是业力因果的载体所以它只要心不坏灭的话你曾经造的业它还是会感觉那个果所以要跟这些年轻人谈的就是心既然不会坏的话那么因果还是重要慈悲仍然重要外在世界会变化外在世界会毁坏但是呢只要你能够守护好业力因果你能够保持慈悲那么你就是安稳的就像是待会会给大家结缘的这个小蓝色的册子就是普贤王如来祈愿文里面有讲到一句话他说三界之中无有恐惧就在这个三界轮回的世界当中不需要有任何的恐惧因为你了解了心的本性是什么而那个心的本性是不灭的这个应该是一首诗意思是说千古艰难为一死修行终究为一心若爱己在若善行了若爱己在善若爱已在善行中若爱已在就这个爱已经在言行中何苦深深宣扬爱人若合一心念行何苦处处求开示与修行那么要请问仁波切这是部分的高见劝他们他们就你生了都过了给你讲这了都过了给你点击几万人给你明天的气过了点击几万人过了给你那么一根针里面确实要感觉你鬼话讲这个是最后的高楼学鬼话讲好这个一点讲你这点口靠那点点哈过那点点他们哈过了人家养就点高楼讲的你也确实要的准确的推上给准确几个名字推上没了推上没了上面给他们家出个门你去切工作嘛
刚年纪初中嘛，都老了，初中就读到了有一点，三年级的睡了点呢，三年级马上接了他骆驼那么一样，接完没两个他主任派了就是把招，公立公立派了他的等上海的男生，你三年级公公打打这个，那个托一声，等他做三年级干，刚没把这些东西把这些都弄了，睡了嘛，等上学分的。嘛，就接了他，接了我们两个，他知道多嘛嘞？估计初中嘛都多嘛嘞？这样大的大，然后包括你接完以后的，有没有还不嘛嘞？当然，这个一切都是爱，但是我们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何须还去学这些，还去问这些开示跟修行的？问题是在于。如果你没有去听闻这些开示，你没有去思维这些道理的话，你的爱仍然是局限的。比方说你会不会跟爱你的家人，你会，可是你爱人的程度可能就仅限于身边的人了。如果你懂得去学习这些道理，去思辨这些道理的话，你可以让你的爱的范围更加的扩大，而不是在一个局限的有就是狭小的范围当中的爱。因为在佛家里面讲要培养菩提心，它有几个层次。首先是还没有升起菩提心的时候，你需要运用方法让它升起。哪些方法呢？思维人生的价值、死亡无常、业力因果跟轮回毕竟是苦的这个问题，透过这些你可以让你的心里面还没有升起的那个慈悲心跟菩提心可以升起。再来，你升起了菩提心以后，你要让它不要退化，不要让它消失，你还是需要运用更具体的方法。佛家叫做这个具体的方法叫做六度波罗蜜多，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跟智慧，这些方法是让你的菩提心不会退步，能够至少保持在一个水准的方法。然后再来是不仅不要退步，应该让你的菩提心不断的扩展，不断的增加，所以有所谓的密宗。密宗的教法就是教你怎么样让你的菩提心更快速的、更强大的能够获得扩展。可是如果你都不学，你就不晓得怎么样让还未升起的菩提心升起，怎么样去保护已经升起的菩提心，怎么样去强化已经获得保护的菩提心。因为你缺乏相关的知识跟建议的缘故，所以你将不知道怎么样让你的爱心扩展。当然，人都有爱，人都有爱的能力，但我们都会爱我们的家人。但是如何让如何让这个爱心可以扩展，是需要学习的。别人的阿达卡丘过来，你抓的培养不多，三把菜没把过的，就三把石榴。哦，我那是中午三把油。哦，你那三把七斤的三把怎么？呀，他讲的了三把油呢，就要去晒呀，忙活浪的。我不好吃，他妈做梦嘛，这个就在用来，你那的三斤我得去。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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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叫做慈悲喜舍心以外，他还加了一个无量心在里面。无量的意思是它的范围是无有限制的。比方说慈悲喜舍，在其他的宗教也讲慈悲喜舍，可是我们佛家讲慈的时候，他讲的是慈无量心，无量的慈。比方说怎么样讲呢？慈是一种关怀别人、希望别人好的心态。问你说你会不会关怀？你有没有关怀别人的心？有，我有关怀别人的心。可是我只关怀，我只在乎我身边的人，这就是局限性的。它是一种慈心，它是一种爱心，可是不是无量的慈心，不是无量的爱心。你仔细想想，你会爱你身边的人，可是如果有过去生，那我们过去生生生世世来说，照理说跟每一个生命可能都有过连结，我们可能都做过父母，这是合理的逻辑，就是基于智慧的合理逻辑，跟所有的众生都曾经有过牵连。所以你今天对这个现世的亲友的爱，照理说也应该能够扩及到其他的对其他众生的爱，这是完全合情合理的，这是基于逻辑而合情合理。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当你的父母去世了，
你父母亲去世的时候你痛心疾首，可是你会懂得说，哦，其他的众生也曾经做过我的父母，在过去生也许几亿辈子里面其他众生也都做过我的父母，所以我这么爱我这一辈子的父母，我也同样有道理去爱那么样多的众生。这个就是把慈爱心扩展到无限，所以佛家讲的四无量心当中的慈无量心就是这个意思，它是基于事物的真相来谈的修行。可是如果你不学佛，你不去学习这方面的道理的话，你当然有慈爱，可是你的慈爱就叫慈爱心，不是无量的慈爱心，这是有差别的。你说话得劲啊，你不做得大，那么他们得了的，别人搞啥着呢？你没有看法看啊？我无奈就说他们能不能理解？我无奈让他们能，他们解了的就是说话得了的，我是能是的，你就先投入他，什么人？你是什么人？哎，查的，这个是公正吗？怎么查到多个数字不见了？这查的，他们哪个人就上这样子去了？你先投入查，你是哪个呢？反正是你决定是哪点过的过来的，这个事是哪点过？我得先多少查的，可能那经过了嘛？再回到刚刚这个关于如何禅修的问题，前面所讲的这个慈无量心也会跟指的禅修是有关的。比方说你今天到一个房间里面都是人，然后呢你晓得你爱你的父母，你孝养你的父母，然后你看到这些人，你又懂得这些人在过去生当中都曾经做过我的父母的道理，就是你懂得怎么样去告诉自己说，其实我们无量生生世世以来都是有关联的，如此一来你就能真正的开始学习如何把其他的众生看得跟这一生的父母一样重要，所有众生都是自己的父母，都像是自己家人一样，而且都确实做过自己的父母，确实做过自己的家人，差别只是说今生你认不认识他而已。如果你开始懂得这层道理，用慈无量心的修行去了解这一层的话，那么你的心就开始打开，你就开始会真正走向那个了解什么叫做心性如广如虚空。因为你的慈爱是广如虚空的，所以你的心性是广如虚空的，安住在广如虚空的慈爱当中的时候，这个就是禅修。在这样的禅修当中，你自然而然不会有太多的贪心跟嗔恚心，你不太会去分别，哦，这是我的亲人，这是我的仇人。如此一来，你的止是安住在有慈悲心为前提的止，那个止的力量是很强的，比如佛家所讲的止观的那个止，它的力量是很强的。否则的话，你只是要求一个专注、求一个宁静的那种止的话，它的力量很薄弱，它可以让你的心宁静下来，可是它的力量是微弱的。如果你有慈悲心跟菩提心作为前提去修止的话，那止的力量非常的强。现在是啥？那是啥来着？把它做到你忙不了的，身体就落地下滑动上，你们就想起不瞧不了的。我们让了平时干干那个，干那个肉把光头吧，干那个的人常常这样有啊。我们上班接了一个，接完了下去了的，这南京上了两千多个土了的，别人没看见他，家看到我差不多上的，可是家看中风了，难过了。可是俺这个，我们旁边的卡车、父母的卡车，他们那个亲戚那些家了的，这谁不走了吧？谁不在上面在走了的？谁你觉得哈不是跟他光光啥人啥人难难要的，那结果下成不了了的。如果你懂得培养慈悲喜舍的四无量心的话，那你不管在哪一个岗位上面做什么样的职务，它的力量都是非常大的，因为你懂得无量的慈心、无量的爱心，所以遇到任何的困境，你都有更大、更坚毅的堪忍心，能够更加承受这些，然后你可以更懂得如何去爱每一个人。当你懂得爱每一个人的时候，你的心的状态就是一种智慧的状态。如果你拥有这样的无量心的话，你可能就会在每一个岗位上做好你的工作。比方说，有些人出自于爱国家社会，所以他去竞选总统，诸如此类；或者说，有些人反过来，有些人可能因为他失去了这样子的，就是对人生的价值的跟目标，所以他也许跟自己的父母反目成仇，他不懂得慈爱的道理，跟自己的父母反目，或者说跟自己的配偶离婚，或者说每天呢就是纵情于这个酒肉声色之中，或者是抽烟啊，或者是饮酒，像这样子来糟蹋自己的人生，这个完全是关乎你自己的心。如果你今天的心是能够强大到
是不断的培养无量心的话，那你做什么事情的力量效应都是广大的。这种说说呢，卡巴也讲的是，别搞那东西，呀，我们他都这种的，别讲说嘛，做他们那些把钱嘛都，但咱们那个什么资料有成长嘛，那你说你这个学啥了什么，这他妈人民嘛学人民还是干了都，这干了啥的了，那干也是去了的。举一个例子来讲，慈悲心有什么好处呢？像我这个人什么都不会，连打个手机也打不出去，然后呢其他的话我也讲不来，没有任何的学问，唯一的特点呢就是我做过很多年的牢，然后呢对能够跟人家分享的开示实际上都是一些监狱当中的一些心得。但是我有个好处，就是我有颗清净的心，我有爱心，然后呢我就靠着这个佛子行三十七颂里面讲的道理，不断的去宣扬爱跟善心的重要，所以就混了一口饭吃。我问你，我你在这个什么地方都做朋友，你在这个什么地方都就是年龄转不了。比方说我在监狱里面关了二十年的时候，我一点都不觉得难过，因为我承认这就是我的业，所以我没有什么难过。各位好朋友啊，那我们仁波切也给我们很多的，就是大家的问题，仁波切有一些给我们一些回复。那大家有没有最后有没有什么要再分享的部分呢？或者是今天您有没有什么想要分享的？有没有想要分享的部分呢？待会会给诸位奉献这几本小册子给你们结缘。那是中间啥的，没听唱到多大的那个。我刚刚讲了那么多的道理，都在这些小册子里面，是给大家研读的，希望大家能够笑纳。那我们这样哈，我们这边呢，左边有一些书。都是我们这两年来就是仁波切他的演讲或开示或者是 Q&A 我们所集结出来的。那么大家如果觉得可以的话，大家也可以就是带几本书回去看一看。有的是中英文的，蛮有意思的。然后呢等一下呢如果说您想要可以分两组，一组就是说如果您想要跟仁波切呢就做一些就是再做一次比较 private 的这个觐见的话，他可以跟着我到我这里来，到我华林这一组哦。然后呢我们等一下就到仁波切的房间跟仁波切见见面。那么如果您觉得想要观念现在是非常棒哦，今天真的是夕阳余晖，然后又下过雨，非常的清静啊，真的是禅静光明，非常的幽静。那么青港这一组呢，他就带大家呢去游一游我们的三千坪的园区，看看我们的慈悲水，还看看我们的那个打坐亭啊，木屋大小木，还未来各位可以来这边休息休息，也可以来住宿的房间，所以我们分两组好吗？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培育优秀僧才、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二十多年来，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让大众接触佛法，明白因果业报观念，才能断恶修善，改善命运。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学习佛法，才能离苦得乐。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为了护持佛法永续，利益更多众生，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润泽群生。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
0044-4468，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0号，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0398993190，传真0398987870398987，0398987877。慈悲置业花莲中心新逢端午节祭祖，祈见消灾超荐法会，恭送大佛顶首楞严经暨佛前大供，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恭请常住法师主法领众。日期6月4、5两日，时间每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0，0383116730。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我是罗一君，如果您是 COVID-19 确诊者，绝大部分情形是可以在家中进行居家照护的，请注意自身症状，多休息，有需要时可与居家照护医疗团队联络或安排视讯门诊。此外，确诊者会收到自主回报疫调系统的简讯，经检核身份无误后就可进入系统，提醒您一定要完整填写疫调单内容，也请告知同住亲友、任职公司或就学联络窗口等，依指挥中心的规定进行相关防疫措施，照顾自己也保护他人，让我们疫苗打三剂，一起做防疫。说到皈依呢，我们一定要了解佛法修行的第一步，应该学到的第一个内容就是皈依。根据噶当派的传统啊，一位具德的上师带领一名聚气弟子的时候呢，需要按照佛法的次第慢慢的来教导他，而且呢，一切修行的开头就是皈依三宝啊，这一点呢非常重要的。以前呢，在康区有一个人呢，想要在一位上师面前领受教法，他跟上师说您一定要从头教导我。于是呢，这个上师就答应了他的要求。但就在这位上师啊打开经书想要开始讲的时候呢，遇到了一个问题。可能因为这个上师没有太多的修行经验，或者什么原因，因为很多佛经的开头写的都是梵云、藏云，还有续分等等，这位上师呢就实在不知道哪一段才是真正的开头，直到最后呢也完全没有找到开头在哪里。后来呢就有人请教了波多瓦大师这个问题，波多瓦大师说佛法的开头就是从皈依开始。那么在皈依之后啊，第二步就是要顶礼三宝。所以呢，卓杰呢在全文的这个首句写到的就是顶礼三宝啊，或者礼敬三宝。那为什么卓杰要最先写到顶礼呢？这里呢，我们要了解一下有关顶礼的两种必要。一方面呢，这符合了所有大德和圣者一贯的做法。
另一方面呢，通过手具顶礼可以令所要开示或者将要去做的事情终得圆满，不至于在进行的过程中出现什么障碍阻力，导致呢最后前功尽弃或者半途而废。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基本上在做善行的时候，尤其是比如说行持佛法、讲法、著书的时候，总是会出现一些障碍。比如说我每次讲这些比较大的课程的时候，都会出现一些障碍，甚至有的时候呢，一些佛行誓言呢，会严重到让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完成。这些障碍里面呢，其实很多都是由于福报、福气不够而造成的，或者也可以说是曾经的一些恶因而导致的恶果现前。所以呢，想要避免或者说消除这些恶果、障碍等等之类的问题，唯有通过累积自己的福德，增长福气，来化解和消除，从而呢使我们想要做的事情顺利圆满的完成。那顶礼礼赞三宝，实际上就是在累积福报。这种方法呢，其实就是通过自然规律或者说是缘起的力量，因果缘起的道理来达成我们的目标。那顶礼的对象又是谁呢？就是三宝。通常在佛教当中呢，无论我们要去做什么事情之前呢，第一步要做的事情都是皈依三宝，然后在礼拜和供养了三宝之后呢，才正式开始去做我们想要做的事情。基本上这是所有佛教宗派都通用的一种规矩和做法。说到顶礼呢，据说阿底峡尊者他有一尊小佛塔，他平时呢都会随身携带，然后呢每每遇到一点点这个令他不安或者不知所措的时候呢，他都会拿出小佛塔，然后呢在他面前献供祈祷之后呢，他的心里呢就马上就会觉得比较踏实和放心。所以呢，直到今天呢，纠结事业的影响和这种流布啊有多么广大和深远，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目共睹的。不管是他写的著作也好，还是其他的任何佛行事业，都是那么广为人知，深入人心，历经千年仍旧为人传颂啊。这一切都是证明了他的所作所愿全部如他所希望的一般圆满实现。当然呢，这不仅仅是尊者自身的力量和加持，同时呢也是他不断的祈请三宝、供养三宝、累积福报的实际证明。而觉悟者的这种对三宝的这种信心，是建立在全方位的透彻的了解三宝功德的基础上，通晓有关三宝的所有知识的情况下，才升起的一种全然的信心。不是像我们这样啊，只是比较表面的，没有深入学习的那种，经不起太多的考验，甚至呢还有一点情绪化的信心。觉悟者的信心的那种层次啊、深度和这个
质量都是我们应该去学习和效仿。